天天老缠中附体啊你啊，你怎么还贪小便宜啊你？不贷款不买保险，更没钱买房子。哎，不是我说你家是不是有病啊？啊，我不告诉你了吗？我什么都不买，我买不起。苦，我还叫你大姨呢，神经病吧你？我是你祖宗，你有病啊？别给我那么多废话，我再也不想干到你，给我滚蛋！成天好吃懒做，你是买吃的还是卖二踢脚呢？看见你我这气就不打一处来，一辈子废话都说尽了，赶快消失！你要吓死我呀、啊！你在这给我下套是不是？你管我干嘛呀？我妈都不管我，你管得着吗？你闹够了没有啊？你想好好干就好好干，不想干你就继续混你的日子，你别在这丢人现眼的了。别他妈跟着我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滚蛋，滚蛋，吃了我滚蛋！你给我装孙子，你出来！你上哪儿啊？当我放话放屁呢？老东西，你怎么？我告诉你啊，别怪我今儿给你翻脸，你赶快把门给我放开！你还跟我翻脸？打过来的青皮，你要是有本事，你要有能耐，我放开你，给我放开，我就我弄死你，信不信？我瞒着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什么事都爱管呀？你谁呀你？什么事都管，什么事都知道？他是演员，我就是演员他妈。你能不能给我闭嘴？你呀，跟我怎么混都行，但你不能逮谁就跟谁混，那好吗？你行你来嘛。告诉你啊，我带的人只能我来说，轮地球一圈都轮不到你来说。你那狗粮你自己吃去吧，你怎么没脸没皮呢？啊，见过贱的，没见过你这么贱。能闭嘴，烦死了。你演技也应该一般。不得说了，真实的你就是个可怜的二傻。看不出来我现在的欲望。什么欲望？抽死你！你出了玫瑰花，你不会拍别的是不是？你拿我当脏的男的，弄死你！我。